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关于安卓原生 TV， 当然也包含谷歌 TV 上五款我认为非常刚需的必备的软件。所谓刚需的软件，就是说当你首次使用谷歌 TV 或者安卓 TV 的时候，如果不安装这五款软件的话，那么你后面的操作可以说是寸步难行的，而且呢用起来也是非常别扭的。相反，如果说你具备了这五款软件，那后面在操作任何软件的时候都是变得非常的便利。所以今天这个视频呢，大家可以看作是一个通用的教学，可能未来3到5年你都可以按照今天这个教学来操作。所以各位小伙伴呢，不妨把它收藏起来，甚至毫不留情的把它下载下来。好，那下面就跟随我一起来看看这五款软件。好，那你现在看到画面呢，就是我们接上电视盒子了。那假设它是一个谷歌 TV 的系统啊，当然了，也不见得就是谷歌 TV 电视棒啊，有可能是其他的电视盒子，比如我们这个就是上一次介绍的 ONN 电视盒子。那你第一次使用的时候，刚进来应该是这个样子的啊，就是说它里面没有什么应用，所以是需要我们自己去安装的。那么在安装之前呢，我们需要做一些准备的工作。首先我们点击右上角这个设置，点击设置，那这里面有一个隐私设置，在隐私设置里面我们找到最下边有一个安全。好，在这个安全里面有这么两个选项卡，第一个选项呢是使用 Play 保护机制来扫描应用，那第二个呢是改进有害应用的检测功能。我们最好把两个开关都关闭，那保持这样的一个状态，都开启的话安装的过程会遇到很多的障碍。好，那接下来第二步呢，就是打开开发者模式，点击这个系统，点击这个关于，拉到最底部，这里面有一个安卓 TV 操作系统版本，在这个地方呢快速按下7次。好，它这边就会提示你处于开发者模式，这边呢我们可以验证一下，确实多了这么一个开发者选项。那我为什么要开启这个开发者选项呢？因为只有开启开发者选项的时候呢，你才能够打开这个 APK 的位置源啊，否则的话这 A 位置源打不开的话，你依然是装不了应用的。所以说这两个步骤呢算是一个提前准备工作，我们已经做好了。好，那当我们做好准备工作之后呢，我要介绍的第一个软件呢就是 Downloader。 怎么去下载呢？我们定位到这个应用这个选项卡，然后这边下面有一个搜索框，点击这个搜索应用和游戏，那这边呢我们搜索 DOWN。 那其实这个应用呢也不见得非得就是把那个应用名称打全，我们打个首字母就行了，点击搜索。好，大家可以看到，那第一个就是我们要找的软件，这个软件呢叫 Downloader，点击下载。好，点击安装。最近这个软件也做了一些改版，大家可以看到它图标也改变了。好，那这个软件呢几乎是 Fire TV 以及谷歌 TV 必备的一款软件，那非常的关键，这是第一款软件。好，点击 OK。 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它本质上就是一个浏览器，那我们在这个输入框里面可以输入我们想要的网址，可以输入我们想要的这个短链的这个数字分享码。回到这个页面，大家可以看到这上面首页有这么多图标，那你会惊讶的发现这里面其实唯独没有的就是谷歌商店的图标，因为它的这个设计逻辑呢就是想让你在这个首页直接搜索，所以它并没有展现这个Play 商店的图标。但是不乏有很多小伙伴就觉得这样很别扭，还是希望进入到这个谷歌商店里面，所以在这边呢我就制作了一个图标。那今天我们要介绍第二款软件呢就是我做的这个图标，点击这个 Downloader。 那这边呢我们输入这个数字分享码577034，点击这个 Go。 好，那接下来呢它就会定位到我之前上传过的一个网盘，就是蓝奏云，当然每个人都可以分享哈。好，这边呢我们点击下载，这里面可能会有一些广告，你不用管它。然后出现这个按钮，继续点击下载。好，那接下来就开始下载了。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弹出一个弹框这就是我们刚才说的位置源。那如果刚才你没有打开开发者模式的话，这个弹框是出现不了的，所以说刚才那个开发者模式是非常关键的。那当出现这个弹框的时候，我们点击设置，这个时候大家就可以看到这个位置源了。那这个位置源的这个选项呢并不会显示在这个我们的系统设置里面，所以当你开启了开发者模式之后，然后安装第三方软件的时候，它才会弹出，明白了吧？ OK， 那我们在这个 Downloader 这个选项卡里面，我们把它勾选上。好，这就意味着我们的 Downloader 是具备安装第三方应用的能力的。接下来我们就安装。那这个呢就是我制作的一个图标，我们回到首页。好，大家可以看到，那这个图标谷歌商店这个图标就是我做的，其实它的目的只有一个，它就是调用一下谷歌商店。好，我们点击这个图标看一下。
OK， 没有问题。大家可以看到，这就是咱们熟悉的界面。这个不就是谷歌 Play 商店内部吗？对吧？那现在谷歌 TV 的界面呢是没有这个内部的这个界面的，有很多人习惯在这里面去找啊，这就是给大家一个强迫症患者的一个选项嘛。今天我们要介绍第三款软件呢，就是文件管理器。那假如说你的 U 盘里面装好了这个 APK， 好，当然你插入 U 盘之后呢，它会检测到 U 盘。但是每次到这个过程中呢，很多小伙伴就说了，说为什么我的 U 盘里面明明有 APK， 但是却无法使用，无法检测到。那其实并不是说 U 盘没有检测到，而是说你的系统它根本就没有文件管理器。那这一点呢，跟你的手机是不一样的。如果说你新买一个手机，你肯定必备的软件就是文件管理器，都不需要你下载。但是安卓原生 TV 呢，它就恰恰就没有文件管理器，所以呢，我们需要下载一个文件管理器。这边的 U 盘已经识别了。那如果我们点击这里其实就这么几个选项，一个是浏览，一个是设置内部存储。如果我们点击浏览再看一下，那么点击浏览之后呢，也并没有你期待的这个文件管理界面，对吧？而是这样一个概要的一个界面，所以说我们还是没法使用。那么遇到这种情况呢，我们首先要安装一个文件管理器。我们点击应用比如说我们打开谷歌商店，点击上面的搜索。那这个文件管理器的名称呢叫 File Manager Plus。好，那基本上我们输入三个字母就已经出现了。那其实这里面有几个我们耳熟能详的，那之前我们介绍的是 File Commander， 那其实它现在目前为止已经不太好用了，尤其是安装第三方应用不太好用。还有这个 Explore， 有一些功能也是收费的所以现在目前我都已经不推荐了。现在目前我最推荐的就是这个 File Manager Plus， 这是一个免费并且非常强大的一个文件管理工具。好，我们点击打开，点击下一步，点击下一步。好，那第一次使用可能会要求就是把那个权限打开，所以我们在最下面有一个权限。第二个选项就是文件和媒体，我们选择这个允许管理所有文件，点击允许。 OK， 那么这个储存呢，就是我这个电视盒子里面的一个 eMMC 内部的存储，然后这个铠侠的这个就是我的 U 盘。我们点击铠侠，这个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就是我的 U 盘内部的一个目录结构。刚才呢我已经放入两个 APK， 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已经识别了。那么也就是说，实际上我们使用 File Manager 也就可以识别 U 盘里面的 APK 进而安装第三方应用。我举个例子吧，比如说安装这个测速的工具，点击设置，还是跟刚才一样，勾选未知源，然后再去安装，一气呵成，没有任何问题，对吧？我们返回，我们再试一个另外一个，比如说这个订阅助手，点击安装，一切就是行云流水，非常的方便，没有任何障碍。所以这个工具呢，非常的好用，不仅起到了一个文件浏览的作用，其实它还有一个功能，就是直接去读取这个 NAS 的文件。比如说这个远程存储，点击添加。那这里面大家可以看到，它是可以添加我们的群晖微联通这些 SMB 的也可以添加 FTP、SFTP 甚至是 WebDAV 全都支持。比如说你想添加你 NAS， 其实我们选择第一项就行，局部网络。那这个时候它会自动扫描你局域网当中所有的 NAS 比如我这个呢就是1821这个，我们添加一下，输入你 NAS 的用户名以及 NAS 的密码。好，输入完成之后呢，它就会直接就是加在你 NAS 里面的文件了。这每一项你都可以去看。当然了，这个文件管理器其实还有一个功能，就是播放器的功能。正好呢，这个机器也支持这个 AVE 解码的。我们找一个 4K AVE 的试一下。OK， 大家可以看到颜色映射什么都是正确的，而且加速度也挺快的。当然这个播放器呢，就是比较简陋。我们一般不用这个播放器，当然它支持常见的一些云盘比如说这个谷歌网盘。好，那接下来我推荐第四款我认为是必备的一个软件，就是 Amazon Store， 一个第三方的应用商店。那其实对于绝大多数人呢，就是有一个谷歌商店就够了，因为谷歌商店里面有海量的应用。但是对于咱们国内的小伙伴，有可能还需要什么优酷腾讯爱奇艺甚至是当配市场，那这个时候你就不可能在谷歌商店里面去找到了。那这个时候我们打开 Downloader， 打开之后呢，我们在这边输入96142，然后点击 Go。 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到这个 Amazon Store 的这个官方网站，这边点击 Download 按钮，
然后就开始下载，然后进行安装，一切都是行云流水，非常的 easy。 OK， 现在就可以打开了。那刚进来的时候有可能是英文的，我们可以给它切换一下。这边呢，选择语言，选择简体中文，好，它就进来了。那如果说你的这个界面进来之后呢，发现就是上面写着什么中国大陆无法使用这样的问题，那这个问题呢我早就已经解决过了，大家可以参考我以前出过的那个视频。那么当我们有了这个 Amazon Store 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其实我们也可以下载国内的当贝市场，因为这个 Amazon Store 据说就是这个当贝公司开发的一个海外版，这个在其他的应用市场里是不太可能出现的，就是说一个应用市场里面还有另外的一个应用市场。当我们有了当贝市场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下载咱们国内的，包括优酷啊、腾讯、爱奇艺这些，这样也就做到了国内国外的软件我们都可以一网打尽。就是在安装的时候首次使用还是需要打开这个维持源的，然后我们点击安装，好，我们点击打开，那有这个提示没有关系，点击确定，点击同意，这样的话大家就看到非常熟悉的这个画面哈。啊，虽然说我们用的是这个谷歌 TV 的系统，但是我们照样是可以下载优酷、腾讯、爱奇艺的。当然这个仁者见仁，智者见智了，就是有的人可能就用谷歌 TV 就是看海外的应用，那其实国内的应用也是可以兼容的啊。比如说我们安装一个爱奇艺，点击下载，这个当贝市场首次使用的时候也需要点击这个设置，开启这个维持源啊，只需要这一次哈，以后就不需要了。 OK， 这个就是非常熟悉的界面了。这个爱奇艺怎么用我就不多说了，大家都会。好，那今天我要介绍第五款软件呢，就是这个 Mix APP 这款软件。那这款软件的作用呢是显示全部应用。那有的小伙伴可能就问了，为什么要显示全部应用呢？啊，图标不就在这里吗？对吧？那这个显示全部应用的意思就是有一些软件呢是属于手机版的软件啊，就是没有那个长方形图标，或者说有些软件在开发的时候虽然是 TV 版的，但是它没有做那个长方形图标，那这个时候就显示不了了。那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就有一款应用，就是比如说这个测速软件 IPERF， 这个呢肯定是手机版的软件，那所以说它是没法显示这个图标的，但是在我们这个 Mix APP 里面就可以显示全部图标。这款应用本身以前是在谷歌商店上架的，直接在谷歌商店就可以下载，但是呢现在就是谷歌商店没有这款应用，所以各位小伙伴呢可以使用我之前开发的一个盒子助手这个 Docker 版，因为它的这个离线版呢是采用 XAPK 的方式，但是 XAPK 呢不能在这个 YouTube 上去分享，所以说如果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看我之前写过的一个博客啊，我那个博客里面有详细的教学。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介绍的全部的我认为是刚需的软件。那掌握了这些软件的安装方法呢，那么恭喜你在成为盒子精的路上又提升了一个等级。那今天的视频呢算是一个工具类的视频，建议各位呢下载保存。 OK， 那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